大家好，上一集同大家分享過《燃》呢本書，我哋一齊拆解咗點解瘋狂做運動都減唔到肥嘅科學真相，明白到身體其實有一套精妙嘅能量受限機制。好多讀者睇完之後都同我講，終於解開咗對運動同體重嘅誤解。不過正如我之前所講，控糖同做運動其實只係改善代謝嘅其中一部分。要徹底拯救我哋嘅新陳代謝，我哋必須要深入底層邏輯。今日我哋就進入代謝三部曲嘅第二步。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類似嘅時刻？你明明啱啱食完一餐好豐盛嘅晚餐，個胃其實已經好飽，但當你行過客廳，見到張台放住一包薯片，或者雪櫃入面有一盒雪糕，你個腦好似突然接收到某種神秘嘅召喚彈。你明明知道自己唔應該再食，但你嘅手好自然就伸咗過去。你同自己講，食一啖就一啖咁多，點知一咬落去，那種酥脆嘅口感，伴隨着鹹甜交織嘅味道喺你口腔入面爆發，你嘅理智瞬間崩潰，最後你係不知不覺間將成包薯片食到一粒不剩。呢個時候你望住個空袋，內心充滿咗罪惡感。覺得自己好冇意志力，點解連少少食慾都控制唔到？如果你有過呢種掙扎，我想好認真咁話你知，根本唔係你嘅意志力薄弱，亦都唔係你貪食，你嘅大腦其實係被一種精心設計嘅物質綁架咗。今日我哋要一齊讀嘅呢本書，將會徹底顛覆你對食物嘅認知。呢本書叫《超加工人類：為什麼我們吃得越來越多，卻越來越不健康》。Ultra Processed People 呢本書嘅作者克里斯羅范圖勒肯 Chris Van Tulleken 博士係英國倫敦大學學院 UCL 嘅醫學副教授，同時亦係一位非常知名嘅病毒學專家同 BBC 節目主持人。佢喺書入面提出了一個令人震驚嘅觀點。我哋每日食緊嘅好多所謂食物，其實根本唔係食物，佢哋係一種經過工業高度偽裝，專門用嚟誘騙我哋大腦嘅工業化學合成物。范圖勒肯博士指出，現代人之所以越來越肥胖，代謝越來越差，最核心嘅元兇就係呢些充斥喺我哋生活每個角落嘅超加工食品 （Ultra Processed Food），簡稱 UPF。到底咩先算係超加工食品？好多人以為即食麵、薯片、汽水呢啲垃圾食物先算，但事實上，超加工食品嘅滲透度遠遠超出你嘅想象。你每日早餐食嘅健康全麥穀物片，宣稱低脂嘅乳酪，超市買翻嚟嘅包裝全麥麵包，甚至係標榜高蛋白質嘅代餐能量棒，其實全部都係超加工食品。要分辨一樣嘢係咪超加工食品，作者教咗我哋一個非常簡單嘅方法。你只需要反轉包裝，睇下成分表。如果上面出現咗任何一個你喺普通家庭廚房入面絕對唔會放，甚至連名都讀唔順嘅成分，例如高果糖、玉米糖漿、氫化植物油、乳化劑、增稠劑、人工色素或者各種調味劑，淡樣呢樣嘢就係超加工食品。簡單嚟講，如果呢樣食物係你阿嫲或者曾祖母那個年代無法喺廚房做出來嘅，佢就唔係真正嘅食物。為咗研究超加工食品對人體嘅真實影響，范圖勒肯博士做了一個非常勇敢，甚至可以話係自虐式嘅實驗。佢決定連續4個星期，將自己飲食入面80%嘅熱量來源全部換成超加工食品。呢個比例聽落好誇張，但事實上，這正是目前很多西方國家青少年甚至是一般都市人嘅日常飲食比例。喺實驗開始之前，博士做咗一次全新嘅醫學檢查，包括抽血、測量體脂，甚至用磁力共振 MRI 掃描咗自己嘅大腦。當實驗開始之後，博士每日食嘅都係超市買到嘅微波爐、即食餐、包裝漢堡包、炸雞、薄餅、汽水同零食。起初佢覺得好興奮，因為呢些食物真係非常好食，而且極之方便，完全唔需要花時間煮。但僅僅到咗第1星期尾，佢嘅身體就開始出現異樣。佢開始出現嚴重嘅便秘，整個人變得非常容易疲倦，情緒波動好大，而且睡眠質素差咗好多。
最不可思議嘅係，佢發現自己嘅食慾完全失控。佢每日食極都唔飽，每一次食完一餐超加工食品之後，過咗冇幾耐，佢又會產生一種強烈嘅飢餓感，渴望食更多嘅高糖高脂食物。僅僅4個星期之後，實驗結束，博士再次進行醫學檢查，結果令到所有醫學專家都大吃一驚。喺短短1個月內，佢嘅體重急升咗6.5公斤，大約14磅。如果將呢個速度推算落去，佢1年之內會增加超過80磅。佢嘅血液指標顯示，佢嘅血糖、血脂全部飆升，身體出現了明顯嘅胰島素抵抗。這正是糖尿病同代謝綜合症嘅前兆。但最震撼嘅發現來自佢嘅大腦磁力共振掃描。神經學家對比實驗前後嘅大腦影像，發現博士大腦入面負責獎賞機制嘅區域同負責自主控制嘅區域，它們之間嘅神經連接發生了顯著嘅改變。這種大腦結構嘅改變同吸食海洛因、可卡因等毒品成癮者嘅大腦變化係一模一樣嘅。超加工食品在短短4個星期內重新塑造咗佢嘅大腦結構。佢嘅大腦被訓練成，只要見到超加工食品，就會瘋狂分泌多巴胺，迫使佢不斷進食；而負責叫佢停口嘅理性區域，則完全被癱瘓。這就是為什麼你一打開包裝就無法停止，因為你嘅大腦已經在神經學層面上對這種非食物產生了成癮反應。到底呢些超加工食品係用咗咩魔法，能夠如此精準地綁架我哋嘅大腦呢？范圖勒肯博士在書中為我們揭開了食品工業背後那套精準到令人不寒而慄嘅科學陰謀。首先是極樂點 （bliss points） 嘅設計。在自然界中，沒有任何一種天然食物會同時含有極高比例嘅脂肪同極高比例嘅糖分。母乳可能係唯一接近嘅，但母乳嘅脂肪同糖分比例亦都非常溫和。然而，食品工業嘅科學家透過無數次嘅臨床實驗，調配出一個最能刺激人類大腦神經元嘅黃金比例，將糖、鹽、脂肪精確地調配到一個臨界值。這個點在食品科學界被稱為極樂點。當你食到符合極樂點嘅食物時，你大腦嘅獎賞系統會瞬間爆發，釋放出海量嘅多巴胺。這種快感會超越你身體本能嘅飽腹感信號。第二是超凡口感 （mouthfeel） 與極速吞嚥。超加工食品在生產過程中，原料會被徹底粉碎、分解，去除所有天然嘅膳食纖維，然後重新組裝。這樣做出來嘅食物質地非常柔軟，幾乎不需要你花氣力去咀嚼。當你食一塊天然嘅牛扒，你需要咀嚼好多次。這個過程會給大腦足夠嘅時間去接收我正在進食嘅信號。但當你食一個超加工嘅漢堡包，或者飲一杯奶茶，這些物質幾乎是流入你嘅消化道。因為吞嚥速度太快，你嘅胃部甚至來不及分泌足夠嘅飽腹感荷爾蒙，例如瘦素 leptin， 你已經在不知不覺中攝入咗遠超身體需要嘅熱量。第三是乳化劑與人工代糖嘅雙重欺騙。超加工食品中最常添加嘅就是乳化劑 （emulsifiers）。乳化劑嘅作用是讓水同油能夠完美溶合，令食物嘅口感變得無比絲滑不油膩。但這些乳化劑進入腸道之後，會像洗潔精一樣溶解我們腸道表面那層保護性嘅黏液屏障，讓腸道菌群直接接觸到牆壁，引發慢性發炎。而人工代糖 （sweeteners） 雖然沒有熱量，但它會欺騙我們嘅大腦。當你喝下一杯無糖汽水，你嘅舌頭感受到了甜味，大腦會以為即將有糖分、能量進入身體，於是命令胰臟準備分泌胰島素。但結果等了很久都沒有能量進來，大腦會覺得被欺騙了，於是它會發出更強烈嘅飢餓信號，迫使你在下一餐食更多嘅碳水化合物來補償。這就是為什麼無數研究發現，長期飲用無糖汽水嘅人，往往比飲普通汽水嘅人更容易肥胖。
讀到這裏，你可能會感到憤怒。既然這些超加工食品對人體有害，甚至具有成癮性，為什麼政府不監管？為什麼超市依然擺滿了這些東西？范圖勒肯博士在書中非常冷酷地指出亮這個世界嘅商業運作邏輯，因為食品巨頭們，他們唯一嘅目的不是為了你嘅健康，而是為了利潤。加工食品是資本主義最完美嘅產物。他們使用最廉價嘅工業原料，如大豆、玉米、棕櫚油，透過高度自動化嘅機器生產，擁有極長嘅保質期，而且極易運輸。對於食品公司而言，最理想嘅消費者就是那些吃完還想再吃，永遠不會滿足嘅人。所以他們會聘請世界上最頂尖嘅科學家去研究如何讓你成癮。他們會投入數以億計嘅廣告費用，將超加工食品包裝成健康、活力、時尚嘅像子，甚至將它們推廣給缺乏營養知識嘅小童。這是一場力量懸殊嘅戰爭。我們每個人都是在用自己微弱嘅意志力去對抗那些由數千名科學家、心理學家和營銷大師精心設計嘅成癮陷阱。那麼，面對這個被超加工食品包圍嘅世界，我們究竟該如何自救？范圖勒肯博士在書嘅尾聲給出了一個非常獨特而且非常溫和嘅建議。佢話：你不需要立刻發誓，我以後再也不吃任何加工食品，因為在現代社會，這幾乎是不可能做到的。過度苛刻嘅飲食限制只會帶來更大嘅壓力和反彈。相反，佢建議我們進行一場認知覺醒。當你下一次拿起一包薯片或者一盒微波爐即食麵嘅時候，你不需要強迫自己放下它，你可以繼續食。但是在食嘅時候，請你關掉電視，放下手機，閉上眼睛，非常專注地去品嚐它，去感受那種不自然嘅甜味，去留意那種黏附在喉嚨，需要用化學添加劑才能營造出來嘅絲滑感。問一下自己，我現在吃進肚之類嘅真的是大自然孕育出來滋養我細胞嘅食物嗎？還是一堆經過精準調配用來欺騙我大腦嘅工業化學原料？當你開始用這種旁觀者嘅視角去審視你嘅飲食，奇蹟就會發生。你會發現那些曾經讓你欲罷不能嘅零食，味道其實非常單調，甚至有點假。你對他們嘅渴望會自然而然地減少，這不是因為你在痛苦地克制自己，而是因為你嘅理智已經覺醒。你不再願意讓自己嘅身體成為食品工業賺取利潤嘅垃圾場。我們需要重新建立與真實食物嘅連結，多吃那些看得見原本形狀嘅食物，新鮮嘅蔬菜、整塊嘅肉類、天然嘅堅果、簡單煮熟嘅米飯。當你減少攝入超加工食品，你嘅腸道菌群會開始修復，你大腦嘅飽腹感機制會重新恢復敏感。你會發現你不需要刻意去計算卡路里，你嘅身體會自然地告訴你什麼時候該吃，什麼時候該停。這才是奪回代謝健康、實現輕鬆瘦身嘅終極秘密。今日我們透過《超加工人類》這本書，看清了超加工食品是如何在神經科學層面上一步步綁架我們嘅大腦，破壞我們嘅代謝系統。但這還不是故事嘅全部。當這些工業化學物質通過我們嘅食道進入到我們嘅腸道之後，它們還會引發一場更深層次嘅災難，那就是腸道發炎。這場看不見嘅發炎風暴是如何默默地摧毀我們嘅免疫系統，甚至影響我們嘅情緒同大腦功能。在我們代謝三部曲嘅最後一步，我將會帶大家深入我們身體最神秘嘅器官腸道，去拆解腸道發炎與現代慢性病之間嘅終極真相。如果大家不想錯過最後一部曲，記得幫忙點讚、訂閱並分享給身邊關心健康嘅朋友。我們下一集再見。